音乐吸对方的注意力，所以我会尽量让。放音乐是什么东西？这样好不好？就是如果你有想要去冲对方家里的话，因为我音乐很大声，所以音乐很大，不要跟我走同一个地方，因为如果没意外的话，对方会注意力会放在我身上。Go。很多人瞄我，很棒。感觉了。哪里有人？没有，没看到，还没看到。你枪发生什么事情？没，刚忘记开保险。看我没看瓦斯。点36弹可以打超远。没事没事，谢谢。光改过可以打很远哦。OK。我进一个。我进一个。前面一个，前面一个。打第二个，打第二个。你把 key 啊！上去的时候被打掉。超猛的！我刚才还想说，到底是谁的声音？